原标题：北京方庄清退地下室，小区居民以前好似住在火山口上。迷宫一样的地下空间，一旦失火将对租客的生命安全构成威胁。昨天在丰台区方庄地区开展的安全隐患大排查中，重点清理整治了方成员的四处地下空间，关闭房屋444间，500多人搬离，存在多年的消防安全隐患得以排除。现场地下空间隔断林立。方庄小区曾经是北京地区现代高档小区的代名词，但高楼林立的样貌下隐藏着一处处鲜为人知的地下空间。这些地下空间多是人防工程，被人改造成了群租房，主要租给外来务工人员，400-500元就能租下一间6至7平方米的隔断房，但很多人意识不到这里的消防安全隐患也随之增加。昨天下午，记者来到方成员一区3号楼，沿着一条狭长的楼梯向下20-30级台阶，便步入地下2层。昏暗的灯光、狭窄的通道、变闷的空气、脏乱的环境，这是留给记者的第一印象。大的隔断房不到10平米，小的也就是一间屋子半间炕，空间内设有公共卫生间和厨房，可以满足租客们的基本生活需求。但最让人不安的是，这里一旦失火断电，逃生将存在很大的困难。被打上隔断的地下空间，逃生通道好似迷宫，遇到险情很容易让人慌不择路。据丰台区公安消防支队第一大队的张然介绍，他们在前期检查中发现地下人防空间内的租客密集，而且存在私接电线的情况，电磁炉、电动自行车充电等大功率电器也有在地下空间内使用，这都构成了用电安全隐患。而且地下空间本来就是人防工程，并不具备居住的条件，一旦发生火灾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讲述小区居民称以前好似住在火山口上。周颖华女士1993年入住方成员一区3号楼，是方庄小区的老住户。在她的印象中，刚入住时小区环境特别好，但她慢慢发现地下2层的人防空间内经常有人员出入，在地下租房的人越来越多，主要是在小区附近打工的外来务工人员。往后的日子里，小区里经常跳闸，尤其是天热耗电量高的时候，地下空间结构复杂，存在很大的消防安全隐患。小区居民反映了多年，却迟迟得不到治理，感觉自己就像生活在火山口上一样。周女士说，街道办事处正在进行安全整治行动，尤其是针对地下空间，不论对于小区居民还是地下空间里的租客都是一件好事，希望曾经的租客能找到一处正规安全的住所。曾租住在3号楼地下的张师傅告诉记者，曾经400-500元就能租下6至7平方米的隔断房。通过这几天政府工作人员的引导，他意识到了地下空间内存在的安全隐患，目前正在找寻住处，治理关停四处地下空间。据记者了解，方庄城一区3号楼、5号楼、城三区19号楼四处地下空间清理难度大，仍有人员居住。关停地下室是这次行动的重点。街道办事处工作人员对3栋楼的四处地下空间同时展开宣传告知，封闭房间。经过4个昼夜努力，出动400人次，关停四处地下空间，关闭房屋444间，总面积6000多平米。与此同时，从19日至23日，方庄共检查属地各类单位52家，发现并排除隐患126处，清理拆除违法建筑4处，269一平方米，清理查处非法租住、非法经营281处，关闭取缔无照商户5家，停产停业2家。
彩钢板房意见也亦然。从19日至23日五天时间，方庄地区先后拆除了群益区永辉超市门前219平方米、方兴园三区25号楼1248平方米、方庄医院65平方米，共计1500多平米彩钢板房。法制晚报看法新闻记者崔一飞。Article at list IMG style max width 500 px SRC HTTPN Sina IMG CM translate 2017811 LPKZ fixer 9738708JPG QR mark Y IMG size 640312 PP 师关注我 PP 给你看报纸上没有的新闻 PP IMG style max width 500 px SRC HTTPN Signaling CM translate 2017328 NCUW fixed 5225365 JPG QR mark Y IMG size 258258 P article at list 责任编辑刘德斌 SN 222